白天没事儿，一到夜里嗓子痒、咳嗽。如闻医生特邀专家马占平，陕西省中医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。白天没事，到了晚上爱咳嗽，这种人我们要追踪他。这种患者白天一点没事，一到晚上的温度低了，晚上的大气压变化了，这种的咳嗽往往是早期哮喘的表现。哮喘的有一个典型的一个事件，就是容易在夜间或者凌晨发生。这种如果是老年人的话，晚上咳嗽有时是躺下咳嗽，躺下咳嗽以后呢，由于躺下以后呢，心脏的负荷加重了，所以也有可能有冠心病的这个问题。当然还有慢性咽喉炎的问题，慢性咽喉炎也可以表现这个夜间可能有点刺激，躺下以后胃食管反流以后引起的这个慢性咳嗽的这个问题。我们在鉴别诊断中把这些只要考虑到了，医学上目前都有办法来鉴别它。我希望大家如果碰到了类似的问题，就要在专科来进行这个咨询，做相关的检查，我想是比较好的。